有心事實人品像來呀於九龍同參，老縱是寫來自行公路修建，後話到當齋政治先何為何話上公進還並合金經常難互知，大呀高雲谷雨法式祖先神魂，中他為你間師地呀萬重定望。似經風途，但是你太精工生兩翼，往亞板同來，三野老家的滿鮮味，明茶代酒三杯，解上黨團明報救苦不退，要兵以示救苦天將天看四方界上以威神力救拔諸眾生得離於迷途眾生不知覺，見也要我本太無中百里無邊際慶雲開生門長煙塞死父初發源言此意通長等機構一切罪道一切黑渺渺超先元當當自然清街成大道力以服諸魔精空中魔長將明日為雲師子雲鳳凰老是明三寶君還將上天氣以制九霄魔救苦諸妙神善見救苦時天上運無分地氣歸一身皆成自然人自然有別體本在空洞中空洞即非即遍底皆虛空第一位氣立第二順氣生第三成萬化第四身光明天上36地下36大願無邊際妙哉大動應歸依太上尊能消一切罪東方玉寶皇上天尊南方蓮津萬福天尊西方太妙至極天尊北方元上玉神天尊東北方號天上聖天尊東南方號生道命天尊西南方太靈虛無天尊西北方無量太華天尊上方地虛平王天尊下方真王動神天尊道然十方諸天天其數如沙塵化為十方界寶濟道天人偉氣最功德同聲救亡民亡民實可哀可今說妙經典中無休息歸身不暫停天堂享大福地獄無苦聲火藝成精處劍樹化為煙上燈諸靈火下入開身門超度三界難經往如此尊以是非天神王無央聖眾瞻仰尊難而作頌揚天於說經教接引於浮生勤修學無為無真道自成不迷亦不荒無我亦無明朗重罪福具萬變心鬥清以是非天神王若諸聖眾說是眾不啟手天尊奉傳而去太上動元靈普救苦法。